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8个穴位用复读机怎么放啊。先跟大家说一下错误的方法啊，因为好多老铁放复读机，把复读机开在那里就使劲放啊，这个方法是错误的啊。为什么说错误的？这是我认为是错误的啊。然后我们给小八哥听，不要一直放啊，一直放，小八哥就当噪音呢啊。怎样放小八哥爱听呢？就是你1个小时响个几秒钟，1个小时响个几秒钟，这样子小八哥是最爱听的啊。然后给你们示范一下啊，怎样去弄啊？它能1个小时响一次。来，我们先录音。录音模式。你好，恭喜发财，生意兴隆，财源广进。录音播放。声音没开啊！这现在是没有声音，这段是我刚才数手指头这段时间啊。等一下，10秒钟过后它就开始响，因为我是录视频啊。你好，看到没有？恭喜发财。因为我是在录视频，所以我们就10秒钟响一次啊，一次大概就响个就这几句话啊，响这么几句话就可以了。但是你们不要10秒钟响一次啊，10秒钟响一次太频繁了。你们把录上1个小时啊，就是不说话的这段时间录上1个小时，然后从早放到晚循环播放，1个小时就响这么一次啊，这样子你的小八哥就很爱学啊。你们有没有听懂？或者说我有没有说明白啊？你看他现在一开始循环了，是不是？现在又没有声音了，是不是？没有声音这段时间就是我刚才没有说话那段时间。你们把没有说话的这段时间录上1个小时就可以了啊，然后你就可以1个小时循环一次，能不能听明白？啊，有些老铁搞什么定时开关机啊，完全没有必要，这一款就轻松解决了啊，价格还实惠，68块钱，看到没有？又不响了啊，因为我们是在录视频啊，所以我就10秒钟循环一次啊，可以循环啊。你如果怕没有电，插上电源，从早放到晚，1个小时响一次。2个小时响一次，是不是30分钟响一次？你想多长时间响多少？你想多长时间响一次，你就空录多长时间就 OK 了啊。然后这款复读机放在下方小黄车了啊，有需要的老铁自己下单啊，感谢支持。